归去来辞，陶渊明。归去来兮，田园将芜胡不归？既自以心为形役，昔惆怅而独悲。物以往之不谏，知来者之可追。识迷途其未远，觉今是而昨非。舟遥遥以轻扬，风飘飘而吹衣。问征夫以前路，恨晨光之熹微。乃瞻衡宇，在心在奔。同仆欢迎，稚子后门。三径旧荒，松菊犹存。携幼入室，有酒盈樽。饮胡觞以自酌，免停柯以遗言。倚南窗以寄傲，沈荣熙之易安。园日射以成趣，门虽设而常关。侧扶老以流气，使矫首而遐观。云无心以出岫，鸟倦飞而知还。景翳翳以将入，抚孤松而盘桓。归去来兮，请兮交以绝游。是与我而相违，复驾言兮焉求。悦亲戚之情话，乐琴书以消忧。农人告余以村籍，将有事于西畴。或命金车，或召孤舟，寄窈窕以寻鹤，亦崎岖而经丘。募欣欣以向荣，泉涓涓而始流。现万物之得时，感物生之行休。已矣乎！欲行宇内复几时？何不委心任去留？忽微惶惶欲何之？富贵非吾愿，地相不可欺。怀良辰以孤往，或执杖而云子。登东皋以书啸，临清流而赋诗。聊成化以归尽，乐夫天命复西夷。回去吧，田园快荒芜了，为什么还不回家去？既然自己自作自受，使心不能自主，反而被形体所支配，那么又何必感到失意而独自悲伤呢？我已深知过去的错误不可追回，而未来的还可以及时补救。其实步入迷途并不很远，更感到现在隐退的正确，而以往出世的错误。归舟在水中轻轻地晃荡，风儿微微地吹动着我的衣裳，像行人探寻前去的道路。只恨晓色微露，使我见不到故乡的面目。终于望见我那简陋的家门，又是兴奋又是奔跑。家中的童仆笑脸相迎，年幼的孩子迎候在门道。院中的小路已经长满了荒草，往日的松菊犹存旧貌。领着幼儿走进室内，杯中早已斟满美酒，取来酒壶酒杯自饮自酌，看着院树露出微笑。身倚南窗，寄托清高的情趣，欲觉狭小居处才易于安乐逍遥。每天在园内散步自有佳趣，俗客不来，虽设院门却常关不开。拄着手杖四处走走停停，不时抬头远望天外。白云自由自在地飘出山坳，飞倦的鸟儿知道向山林中飞还。日光渐渐昏暗，将要隐没，手扶着孤松，久久逗留徘徊。归去了吧，让我断绝与官场世俗的往来交游。混浊的世道既然与我的本性相违，在驾车出游又能有什么追求呢？开心的听听亲戚真情的话语，快乐的弹琴读书，可以消除忧愁。农人告诉我春天到了，西边的田地将有农活要预筹。有时乘上有篷的小车，有时划着孤单的小舟，既攀援曲折幽深的山沟，也经过高低不平的山丘。
只见草木生机勃勃，十分茂盛，泉水开始潺潺不息，日夜涌流。真羡慕自然界的万物正得其时，感叹自己的生命即将走向尽头。还是算了吧，寄生在天地间又能有多久？为什么不随心所欲决定是隐是世？为什么整天匆忙不安，想要到处去寻找归宿？荣华富贵不是我的意愿，仙境缥缈也难以寻觅。向往好时光，就一人独自前往，或者插了手杖而去除草犁田，登上东面的高岗，放声长啸，来到清澈的水边赋诗流连。姑且顺应自然的变化，走完人生道路，乐天安命，又有什么好犹疑的呢？